走进蒋经国先生生前住的七海官邸房间，除了生前躺过的床铺，墙上还挂着他和妻子的画作。这个陪伴他度过下半生住了长达19年的七海寓所，如今可能要被规划为学人旅社。而德标者之一就是宏达店董事长王雪红。他不能接受采访，也不公开，不好意思。一有民众进入就被人员阻挡，七海寓所门禁森严，围起层层巨马也多了分神秘感。而外传园区将要新建一座旅客中心以及蒋经国图书馆，图书馆一楼为餐厅，2到4楼规划18间双人房，以中长期研究住宿需求为主，采预约核准制。这个我不会，如果有私人的意愿上来说，我不会。我应该不会去吧？怎么说？因为对领导人的一种尊重吧。那开放参观就好了。 就不要用作这个去居住啊，去这个商业的开发。由于蒋经国七海园区东临海军司令部西街国安局特勤中心位处国军重地，外界忧心这旅社恐怕变向沦为两岸高层接待所。其实我都还没进去看过呢，找个机会我去看一看哦。那再请文化局他们报告一下，我们再正式来做回应。蒋经国故居如今由私人基金会买下，军事要地可能被规划为私人旅社。 政府这种随便的心态实在让人无法接受。记者综合报道。好，这个七海园区所产生的争议，我们先带您从小岛岸开始看起。这个名称的由来是什么呢？这是为了当时协防台湾海峡的美国海军第7舰队司令官，那么他要度假，用来当招待所，所以叫七海官邸哦。那么当时叫做七海园区的是一个度假胜地，但是它的历史意义我们看到变成官邸是在1969年，前副总统蒋经国搬进来住了将近20年。 这段期间就是他自己的权力高峰的开始，也是台湾经济起飞、人权侵犯、威权镇压、民主抗争、政治转型的一个关键期。他的地点在哪里呢？就在台北市的大直北安路旁边，就是忠烈祠。我们再来看总面积40000平方公尺，而变成的过程呢，在1957年就开始扩大范围，102年要把它修复。那么104年的时候，我们看到七海文化园区就开始进行规划，同时。 进行了冻土典礼了。现在的争议点在哪里呢？我们继续带您看下去。最主要还是因为它东临海军司令部西街国安局的特勤中心附近，还有一个国防部的新大楼位。哇，在这里盖旅馆。问题二就来了，德标者是财团法人基督教中华信望爱基金会跟蒋经国国际学术交流基金会这两个基金会的背景都非常的积极，在经营跟中国的关系。这个园区采的是预约登记制，所以呢，大家就在讲说。 哇，在这里以后变成旅馆之后，会不会变成两岸高层的一个特别的招待所呢？问题三就来了，圆山大饭店也在旁边呢，何来住宿的需求呢？住宿客房无法控管的话，国安后门岂不大开？问题四，有大客车的需求，但目前并没有在园区内规划任何这种停车需求。那么此处的大客车进出有国安的疑虑，到底要怎么样来规划和进行限制呢？事件议员，这属于台北市的市产的一个部分呢。 我觉得很奇怪，台北市很喜欢把这个土地给私人使用，或者是去拿BOT啊，或者怎么把它变成一个，就奇怪，现在弄一个旅馆，这到底怎么回事？因为七海官邸以前是一个神秘的地方，到现在也还是，所以记者去采访的时候不得其门而入。现在竟然传出来，他要透过私人基金会让它变成一个盖特殊像是招待所这样的旅馆的一个情况，台北市议员不生气吗？ 哦，文正，这个事情我当时我跟高嘉瑜议员很早我们就跳出来质疑这一个案子。坦白讲，这件事情哦，不只是假 OT BOT 之名，那么行盈利之实，而且最糟糕的，他是把蒋经国先生当做贡品呐，当做王雪红他们这些亲中财团呐、要跟中国交流。 密合的一个贡品一样，我觉得这种心态很糟糕，因为不管蒋经国先生在我们国人心目中，哦，他有功有过，不管他的历史评价如何，至少他是我们台湾近代史上一个很重要的对台湾政治经济社会有重大影响的领导人。那像我。 是228家属，我是强烈谴责过去蒋家的一些错误作为。但是即便如此，我们认为我们国家不分朝野、不分党派，应该对这样一位历史人物给予最基本的尊重。
那这一个 OT 跟 BOT 案是怎么样的错误呢？我就讲第一点，他一开始要开发，那么市府跟现在得标的这个基督教台湾信望爱基金会，其实这个基金会背后就是王雪红，就是宏达电，就是有他们有一批特定的亲中的财团，就对。那当时当初大家共同讲的有几项原则啦，第一个原则就是说，这是以社会公益为导向；第二个，所以它的营运目标，它是以古迹保存、社会教育、学术研究、文化交流为主。那当然还有兼顾的说所谓的市民的休憩啦、深度的观光哦。那讲你看讲都讲这么好听啊，可是你现在怎么突然夹带实质上送计划要进来做的时候，你夹带了就做了这个所谓的学人旅社，那假借学人旅社的名，其实他就是在做观光饭店之实嘛。学人不能去住圆山饭店吗？对啊，近在居止，大概600公尺不到，那一流的五星级的圆山大饭店啊。那其次这一个地点有多敏感呢？这可以说是我们台湾国防中心啊，因为它不只说右手边特勤中心，左手边海军司令部，它不止这样呢，它整个后面跟整座后山，除了是新的国防部所在，是还包括什么呢？横山指挥所，不得了哎，那个地方叫做国防中心呐、那开什么玩笑？在那个地方，那么以王雪红的背景，他把那个地方那个基地盖成所谓的他们私人的要招待所，接待什么？接待他们已经这个在密切接触那么多年的所谓的中国那边的商办。那中国的商办很容易夹带学术交流的名义，渗透他们的间谍组织，很容易就这样子进到我们台湾，公然的就在国防中心内，这是何等讽刺的事情。第三点哦，文正，这个合约其实当时我们这个要求，我们是希望做到最低密度的啦，也就是说把金国先生他的过去的事迹，他的一些想法，做一个他的故居留下来给大家缅怀，观光客愿意看的去看，那么是做低密度的。另外成立一个蒋经国图书馆，毕竟他当过总统，那过去他的一些文物还有他的一些思想，包括这个就是做着各种资料收集来做一个图书馆，那现在来的用这个名义，他是建筑我们台北市产呢，我跟大家报告，他在营运开始前是零租金呐，零营运金，再来开始营运以后，他只要缴年租金1%，那是干什么的？年租金1%，我们政府右手收来，左手是去缴地价税耶。所以他是这么低的租金跟营运金之下，所以你当然更要符合当初我们政府跟社会期盼的开发这个路线，就是低密度的，对，低利用度的，那么纯纪念的，以及给市民去做一个休憩观光，为什么呢？因为它里面呢、除了蒋经国的故居，那要设一个蒋经国图书馆以外，它其实它有一个叫做七海潭，它那个确实是不错，虽然面积不大，可是附它的那个树种以及那一个小湖的那个那样子的风情，确实这个其实可以提供给我们台北市民去休憩。那么这样子的目的你来夹带基本上就是错误。第四点，当初来竞标有两家，另外一家他就是光明磊落的说，这个这么好的地方啊，好山好水啊，又有重要的历史名人，他说我就是要来把它做观光饭店还有餐厅，结果这个另外一家光明磊落的奖就马上这个就被打掉了，真小人落选了，伪君子得标了，真小人落选了，
伪君子讲成说这个社会公益、社会教育，讲了半天，结果他现在都进来的。文正，他说啊，那么多游客市民去要去休憩，他说来，那设一个游客中心。好，如果无害的，所谓无害的是什么？不要餐厅嘛。对。不要住在那里的，那 OK 啊。而且我们的那个招标公告里面写很清楚啊，这个写很清楚，就是说本园区不得设置旅馆、餐厅，这写很清楚啊。对。写非常清楚的。营运阶段的需求最低功能，它在规定里面就写这么清楚。Okay. 哦，那为什么现在可以在他得标以后，他去夹带这样子的方式来进来？那么虽然这个房数不多，他说就18间双人房。对。可是难保他不在，既然可以这样子来做了， uh-huh. 那你知道如果就这样？很含混的发放给他，他很可能这个做的不，他说啊，我还要有需求啊，我还要再去扩大等等，所以我认为在第一关，我们就应该以他违反招标须知，违反合约里面订立的精神跟原则，就应该把他阻挡掉，这不应该把蒋先生啊拿来当贡品，供给中共来观赏娱乐讨论。的一个贡品。那中国如果都有这样的招待所来招待高干的话，未来的七海官邸、七海寓所，如果变成了一个私人招待所，我们难以想象这样的私人制服派对有没有可能出现在七海寓所里？那是多么可怕的一个场面！